好了，我们这个梯子换完了啊，看是不是有很高的感觉，咱们往下看一看啊。太高了啊，咱们走一圈啊，跳一圈吧。下来可以走了。在杭州那会儿，我画那个新农村建设。那会儿因为疫情，然后就回到福建这边家乡。那会儿也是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就是在烧火做饭那会儿，然后就是太无聊了自己，然后就拿那个烧火炭，在地上自己随便画了两幅小画。然后那会儿感觉哎还挺有意思，我说哎以后可以画着玩那些。一开始没想那么多，然后就想随便玩一下，感觉很有意思。今天我们在这儿画一些建筑啊，我第一次画建筑啊，不知道能不能成功啊，咱们今天在这儿尝试一下啊。平时烧烤用的炭，就是从那个商店里买的，现成的都是。还有这个是我画画用的粉笔。大家好，我叫张树平。我在网上的网名是叫张世仙。我现在在福建省南平市。平时就是自己创作一些画发到网上。哦，到现在炭应该用了几十箱了。粉笔也用了有五六十盒了，应该。主要是用白色和那个橘色比较多一些，其他颜色稍微少一点。我记得印象最深刻的时候，就是画了一幅圆形的坑，那是我应该是我第一次画那立体画吧，在地面上，然后就把那幅画发到网上了。发到网上以后，刚开始没人看也，中午那会儿发的，到下午也没人看，然后就放弃了。我说，估计没啥人看了。然后等晚上吃完饭出去散步的时候，就是又拿出手机看了一下，一看哇，几十万播放量了。当时我就感觉特别激动，那会儿真是没想到这些。那会儿就想，就是自己的爱好，就是记录一下自己的爱好，没想过这么多。那会儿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哎，差不多好多现场你拍掉一下。每次画之前，我们都要找一个固定的角度看一下这个圆的位置对不对。现在画完这个暗部以后，要用这个粉笔了，也是很关键的。用这两种颜色，把它的亮部和高光提一下。看一下，再来一点点。好，画吧。和那边差不多长就行了。现场看的话，它看不出来这个线的正还是歪，所以只能在手机上看一下，做一下微调，这种就能把这个厚度的立体感画出来，也不会把这个画画歪了。在边上看哪里有偏差或者什么，我就会说往左一点、往右一点、往上点、往下点。然后像如果距离不对，我就会说，这个距离不对，然后有时候就会叫他过来自己看一下，再找一下角度，因为在画的过程中都要慢慢的调整，如果有偏差的话。叫你妈来拍照，我们来谈，让他去谈，来谈。刚开始画的时候，他们挺多人在说，哎，你干嘛呢？你画这有啥用呀？但是后来随着就是画的画越来越多，然后关注的人也越来越多，然后他们也是可以接受了。有时候就是我没画的时候啊，就是一个空地，他们都会帮我表演一下啊，好害怕。也有的时候就是画了一半了，然后他们也会过来，哎呀吓我一跳啊，就是会这样。然后现在他们都挺热情看到我，然后有时候会问我去哪里画呀，或者是说，哎，要不然你在我们家门口画一张吧。啊，他们反正都挺热情的。现在我们在这儿写一个 S， 画一条 S 型的路啊。我们现在这个画画完了啊，有没有很高的感觉？你看我在上面走，画了个 S 型的。现在我们骑一下车，看一下从这个走一下，看看啥感觉啊？有点窄，一定要稳啊！因为那会儿就可以画简单的，画的还是可以感觉有点立体感。画稍微复杂一些，像你这些楼梯或者是深坑些那些东西，我就画不出来，所以就自己一直在那儿摸索。后来画了大概半年多吧，然后慢慢就是自己找到了那种感觉，平均下来差不多一张半个小时吧。偶尔画那些比较困难的画，画一个多小时到俩小时，画那些比较复杂的画，把自己生活的地方那些
比较著名的建筑了，或者是人文了，都画出来，想就是宣扬一下中国文化嘛，我是这么想的。